一栋房子要价上千万元，建商口碑品质自然得摆第一。台中龙宝建设成立30年，是中部公认商誉最佳的建商之一。早期有着许多首创做法，四月份还举办大型展览，将作品草图、公文、工程方式全都公开展出，也不怕同业来学习。我们每年代平均才完成一个案子，可是我们有100多个人，我们光是社服体系的就120个。例如龙宝刚交屋的社区会依照春夏秋冬换季期间进行建检，每年还都有住宅建检服务，小到连灯泡都可以到府帮忙，每年还会举办运动会跟市集活动，让住户产生依赖性跟黏着度。我都在群组里面，然后他们也是会第一时间彼此在讨论什么时候，我也会跳出来。多年来他们也从不打广告行销，刚开始虽然辛苦，但是每个案子都可以省下几百万元的预算，就可以花在售服跟品质的刀口上，经过多年口碑就这么建立起来了。而且客变自由客制化，连一个单纯的住家花园都可以依照个人的喜好做选择，可能也很难找到第二。另外一项首件做法是新案特地拉高自备款到35%，降低市场投资炒作的空间，让建筑回归到最单纯的状态。有时间不妨来文创园区看看，可能就会让你改变对建商的印象。加入好评友会员，只要用脸书或是 Google 账号就能一键注册，也可以用电话或 email 注册，限时免费。快来注册苹果新闻网。